哦，你要靠死！放给他打死的，是当时打过来。这些麻烦。妈妈是妈，他自己那个他自己看到的。高调一点，我操了你！妈了个逼，停在这地方了，别人车。哟！哦，你要靠死！放给他打死的，是当时打过来。这些麻烦。妈妈是妈，他自己那个他自己看到的。高调一点，我操了你！哦，你要靠死！放给他打死的，是当时打过来。这些麻烦。妈妈是妈，他自己那个他自己看到的。高调一点，我操了你！妈了个逼，停在这地方了，别人车。哟！
咋了？天哪！不是他。那边也走，换地方。妈个鸡！看到了。看到了。一个角度是两我操！我操！哎，可以那个了。睡着了呀？可以上传视频了。等一下。往事执行哦。我靠！这是那红绿灯啊，红绿灯那咱说这儿了。嗯。